嗨嗨，hi, hi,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一分钟英语的频道。无论你想提升日常交流能力，还是准备国外旅行，这个视频都将为你揭示天气表达的秘密，不要错过哦。首先，让我们来谈谈晴天。你可以说 "It's a beautiful day"，或者 "The sun is shining brightly"。别忘了经典的 "clear sky" 来形容没有云朵的时光。接下来，我们要说下雨的情景。 你可以说 "It's raining cats and dogs" 表示大雨，或者如果是小雨，可以用用 you know, "It's just drizzling"，a bit damp，也是一个用来形容潮湿的经典说法。继续是多云的天气，你可以说 "The sky is overcast" 或者 "It's a bit gloomy today" 啊、呃，还有对零星云朵的描述 "partly cloudy" 啊、呃。现在让我们来说说雷暴雨，呃，如果你听到雷声，你可以说 "There's a storm brewing"。 而如果闪电频繁，你可以说 "It's really flashing out there"。最后，我们来讨论下雪的天气，你可以说 "It's a winter wonderland" 或者 "The ground is covered in a blanket of snow"。如果雪花飘落的很轻，说、so、"It's gently snowing"。希望这个视频让你在未来的交流中更得心应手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有帮助，请点赞并订阅，获取更多语言技巧。我们下次见，祝你学习愉快。